新人晴天，一个赛季为何就脱离滔搏大名单不见踪影？战马教练为何一个赛季就变成战教练？最近滔搏的中下双 C 粉丝吵架可以说是老生常谈的话题了，这次输了季后赛之后矛盾更是原地升级。飞鸟简单看了一下，其实就两个问题，一个是商务车和私家车的问题，一个是单人间和双人间的问题。简单说就是双方粉丝都认为俱乐部搞不公平待遇，于是开始替自家的偶像打抱不平，结果越闹越大，也不知道最后会怎么收场。不过估计经理郭浩这次没空搭理他们，自己花了大几千万凑出来的银河战舰连世界赛门票都进不去，就像是美国几万亿美金打水漂一样，还是想想怎么去和老板们解释吧。至于说上单晴天，当初买的时候说是训练赛大杀四方，吊锤牛堡 LPL 第一新人上单，结果季后赛刚打完人直接没了，据说已经不在滔搏的大名单里了，估计又是一个对赌合同。水之歌的话生死局肯定是打得非常难受，德莱文亮了这么久，最后给人整个辛德拉，难道说这就是核心选手的待遇吗？看来战马教练化身战教练也不是没有原因的。